大家好，各位观众好。今天呢，我们要玩一个游戏。这个游戏呢是放风水游戏。我加了一次免费复活的机会。耶，在哪里可以加入？有了。我刚刚有你先瞧一下。好了，各位观众们，我们已经准备好了，让我们变成小傻逼。过来啦，过来我这啦，我这边有了。3个人过来啦。我在这边已经考了。可以2个人。好了，快进来呀！往后，然后再进。好了。哈哈哈！哦呀！我这有欧呀吗？所以不要管它，不要管这种鱼猫，反正它也不会玩。这个没有玩。来吧，我先放下，选它。等一下，我4角，我要用一下4角。4角太难用了。往里面挖。你尽量挖多一点点。那你来挖，我来砍树。去外面砍。但是好像没有斧头。现在没斧头，我可以。咱们先挖啦。好吧。这里先。往外挖。上面也要挖。看到6、7耶。太急了。挖很深的啦。不够啊。要看它旁边那个有个目标。不好了。我怎么在外面？它这边冻结不安全。你不可以站在那边呢。不然就。你好像不可以站在这边呢，我也不知道怎么收。快点去砍树。为什么？上车。那我要退哦。重新。太搞笑了！你看为什么我在外面？你不可以站在外面，我懂了，不是可以站，不可以站。站在哪就会重生在哪哦。那个。你要按我大头贴哦。因为我刚刚突然那边弄好了，然后你也不知道，所以然后那个，然后就踩到外面了，他就给你用到外面。然后太好笑了，进来了吗？我进来了。我在最旁边。快过来！旁边我都看到你了啦，这个鬼祟祟的。我不是那个人。我看到你这个鬼在这里啦。好鬼哦！快进来啦！爆头！哔！啊！我死了！爆头！啊！我死了！拉豆！阿巴豆！一大豆！阿豆啊！哦啊咿呀！你就不想跟我全家人哈哈好，嘎哦嘎咦哦咦。把你嘎掉了。你不欧巴啊咦啥 ？No。你先把它放掉。快点一起挖！快点一起挖！那我不挖，我只在里面。你只在里面，你刚刚吸取教训了就是了吧？快一起挖了，反正你也没事做。我的血
我难怪才那么小的地方。哥哥，等一下我们就是只有小沙子。用快点！哥哥，你不要和我一起玩，因为我不想要黏在一起。没办法，他就会这样。我要最明。应该是那个洞不够大。我们洞不够大，懂吗？好了，两个一起。我是在最里面。走，出去了。我发现我是在最里面。砍树了。冲刺哟！怎么？你不带啊？我懒得带，我放你的。这个。这个。对准砍了。那大家先砍姐姐。可以叫。你看我的手。有了，我是生火了，我在生火了烤焦的。要怎么生？我也可以生吗？可以这么小的也可以耶。那我们带一些在这个木板上。妹妹，把它拿起。你烧起来了！不要拿那个，不要烧，不要一直烧，不要全部把它烧掉了，至少要。可是你的手那么长。你的也是啊。你的也是。我下来了。拿不了。那这块啦，那块是椴木啦。等下，我来帮你砍一下。我可以在这里生火吗？好吧，那我先。烤不到了啦，走了，直接去砍其他的了。好重哦，好重！哥哥，你有木材吗？他没有任务我木材很多。可以先回家吗？为什么？因为我忍的。你过来呀！我在砍树我现在还在那边砍树你先快过来！快过来啦！你自己过来。我过来就被冻死了。快过！快点，你快过来啊！哇，生火！没有地了，不用点了。你是干嘛？但是为什么都我拿的？带一颗回去，谢谢。不需要带。我的东西都掉了。我需要带一个回去，谢谢。那我现在我家，那我先挖洞了。我看你爽不爽？我舍货，你看我夺得穿套了，你害我获得徽章了。断了。先快生。我这边又倒了一棵树。刚刚又砍倒了一棵树。我去打一下火。我觉得这比较远，你带回去的那个，你要自己用你带回去的那个。对，就是那个。快放回去。好像快了，快晚上了。6点就要睡了。6、7，我6、7。可我睡了。我在外面哇，好美啊！
你快点啦，你快点回去。我先等一下，我等一下了，我这边。你还有一个选择。快点啦，这7点。我先打，我继续打。那你个先睡觉。我先睡，你先睡一下。没有，他上面是。充电好了，我现在出去了。你自己的你就不吵。我现在睡觉。8点了的。但是你的饭店充值回去了。我4点就应该就要回去了。没有啊，因为那个我刚刚一直在砍木材。我现在都负45度了，46了，46了。等一下。你快点。哎呦，我忘了你我快要冷死了。可能啊。睡，然后按那个睡觉啊。睡觉，好了，睡觉。终于睡了。搞不懂怎么睡？第一次玩。再带点木头回去吧。对，我要带点木头了。超重，快超重了。你看我的这个快超重了。你的木头那么多。哎呀，差点翻车了。我想你都不拿，帮我拿鱼好了，我帮你拿一个。哪里来的鱼啦？我帮你拿一个。你不会自己去带那一台车哦？我帮你拿一块。帮我点一块。我这已经拿了1颗了。1颗。啊，我手。一棵树哦。啊，你哥要不要帮忙砍一棵树，然后把它一直拿着？要不要找？太远了吧？有那个。冲刺。有那个有那个因为你看有那个，有那条那个，有那个。你看我的手，你看我的手，手脚分离。你拿东西的话，手脚分离啊，手脚分离。而且你的为什么那么活泼？不可以那么活泼。哎呦，快冻死了！我先生火。我车就在你屁股后面，然后你说你要生火。生好了。呀，好了，着火了！哎呀，生好了。我屁股着火了！哎呀，屁股着火了！变木炭了，木炭可不可以拿来烧？我还没到河边呢，你为什么就在那边钻火？然后按这个。我快冻死了！拿起钓鱼竿。哦，你看我手好长哦，我手好长啊，长手钻。我快冻死了，你可以帮我去啃。好了。我快冻死了，你拿下来。快点，我要生火，帮我你放下，我要生一个。好了，生好了，继续烤自己，继续钓，继续烤自己。好了，烤好了。哪一个在我旁边？我哪一个在我旁边？哪一个在你旁边？你小心点，再掉下去哦。太近了，我把你掉下去，盘一只好了。按1。可以放下鱼了。妹妹有没有鱼？我现在有萤火。冻死了。你在我旁边啊！故意。鱼还有鱼你故意的。我再去拿一个。
哎，对了，接下来去砍一下哦，不要把它砍掉哦。我怎么拉起来？按这个，按1，先走开，然后再放，走开再放，在我这边放啦。我不要，我想在这里。我火就在这边，然后你就会把我跑掉。在旁边。我着火了。哎呦，鱼都还没烤熟。我已经烤熟了。我这鱼都还没烤熟。好了，我也烤熟了。哎，等等，没木头了，就剩那一点点了，快点砍树了。下午12点了。砍！看一下。哎，砍树了！起床砍树了，变光头强了。喂，儿子，嗯。你的时间哎。到了。妹妹，你有设时间吗？没有设时间就跟我有在设。有，我有在设。这我有在设，他没有在设。但是你只有15分钟，你设15分钟吗？对。15分钟还没抢，我不信吧？真的啊。那个，他们玩了还没有到15分钟吗？我都已经看多久？对，快点去钓，这是干嘛？时间到了，你不要再骗我了。好。钓已经。我还有10分钟，因为现在才有在7分钟啊。你总共只有10分钟，你总共只有15分钟，然后你说你现在还有7分钟，你只玩了8分钟吗 ？OK， 好，各位观众们，啊，现在呢？你要不要拿火看看？我们已经录了16分钟了。我都录结束了。我刚才在那边录影片，然后你观众们，现在呢？没有，今天根本不是你的时间，我只是好心多让你玩几分钟而已。这个游戏呢？要处罚还是不处罚？战斗游戏。这个游戏呢，还在进行中。设了几分钟？我点进去看我就知道了。25分，50分。你都玩了20分钟了，能骗得了我吗？啊！我才设个1个小时，然后再给我看还剩下多久？我以为我就看不到前面的数字。对啊，因为你打花眼。他玩了快20分钟了，还有7分钟。他设个29跟59秒。心里想的还。25啊，29头。好像瞬间。你打哪里？手点打哪里？给他。好像被打了一下。打死了一个人，但是只是个 NPC 哦。往下滑。再滑去。那个狗头。那个需要做任务的，你想着没？往下滑，还有鱼哎，可以用鱼吗？吃鱼，真可以用鱼。吃鱼，吃鱼，真可以用鱼。有没有鱼翅？有没有鱼翅？我感觉好像你有鲨耶。这鱼都比较强哎。为什么鲨鱼？鲨鱼。为什么鲨鱼？为什么有鲨鱼啊？有牛奶。那牛奶不是很用。我有那个牛奶，我有用过。喝牛奶要不要？牛奶要不行。喝牛奶要不要？我不想要喝牛奶。怎么还是鱼啊？怎么还是鱼？你怎么还是鱼？你怎么还是鱼？我需要面对它。这什么奇怪的词条？跑过去打他们。死了蛋，这是不是卡 bug？ 那么。我要试试看这个技能，因为我还不是很熟这个技能。沉默。
杀，第一招比较帅。全默杀。干嘛在他头上？手榴弹，手榴弹。这好像没点上。等下，轰！轰到了，轰到还不轰到？这个理论上有点问题。那你去打其他的。我要过去看他。我看好像被打死了，我也打死了，好像被打死了，呀，快被打死了。被抠了一下，那个人被抠了一下。打那个人呢、打 NPC。被打下来了。你不可以打他正面，你要打他背面，这样才有用，那样才有用。他一直挡着。那我打后面呢？打到后面会打中。沉默，沉默不能解决问题。奥特曼啊，那奥特曼啊，那是在奥特曼哦。他奥特曼，奥特曼扮演。那么帅，对啊。那么不帅，那么不帅，好不帅啊！被打得很不帅，但他好像好舒服的样子，他好像很舒服的样子哎，有好舒服的样子，不跑啊！可以跑哈。那个其实很难用，确实，其实很难用。好了，上那个身体分离，身体分离。我死了还打我。这好像还站着啊，不是吗？哎呀，还是换一个角色吧。烂死了，那个烂死了，都快死掉了。凯宇是上木工，只是我，好多那个还有那个不要打，那个不要打。还有5个还有好多个技能哎，他还有第5个哎。对呀、礼物领取。怎么礼物领取啊？这送人家的吧？快跑了！怎么？对了，下面还有。先跑。下面不止5个哦。先跑。这一看这边还有。这边对了，你要不要看一下？你要不要帮你把第6个技能把它用出来啊？妹妹，这里还有第6个技能哦，提醒你。我不想换这个了，我想。快点换。军队。你要10秒，你要10秒妹妹才受到攻击。快跑！快跑！这里啊，快！这个豆豆很我大。看这个军队，这个军队比较帅。士兵的复仇，那个士兵的复仇超好用的，还有那个火箭筒，还有那个火箭筒。我现在可以换这个的。你抽啊！你抽得到2%的吗？我想换这个。你能抽到2%的吗？花叶。那么花哦。这个谁？这么花里胡哨的。我想先试试看。扣他！扣他！那个牛眼真的很强。好，时间到了。这是你的时间哦。对啊，你的也到了。哥哥设的是你的时间25分钟，而且还29秒，59秒，你都已经26分钟了，关了。26分钟了。等一下，小弟26分钟了，把你骑在背上好不好？直接关死。
OK 好。快吃东西啊！ OK，我保证